个洗不洗脸，不要打喷嚏，打出来了没关系，拿旁边的叶子当做卫生纸擦，放屁了没关系，拿旁边的叶子擦屁股。不错，打太高了。那奇怪，他不是没有打到吗？难不成单手不给我？对，我就开单手了。你要让新娘。不要这样乱说，太恐怖了。你要随时准备好，要我看到让他不用就飞出去了。我这是什么意思？你手要先抓住。不要给我动！啊！真的好恐怖。现在八点多要去台东，会不会很累啊？完全不累，而且精神状况好，还化了妆，然后准备去台东跟女住民一起玩，非常轻松。我预定计划是要带你去放完网，就等于说我会划船出去，放完网之后然后再回来。什么时候去看网？早上通常都会一大早，所以如果说有抓到的话，太晚去收的话，就是会被吃。那我想要去打猎，你们都会开就对了。我们两个会开。那我可以开啊。为什么？禁忌。真的吗？我们去打猎的时候，男生身上所有东西都不能碰到。一定打得到吗？不，你先讲。不，你要去问说，我今天晚上要打到什么东西？不能讲哦。好好，那我不要讲。有很多的禁忌的。啊，那很恐怖，我是什么意思啊？越下水的话都一样。这是什么意思啊？在上山跟下海之前呢，要告知海神，对主灵说我们要下海，保佑我们。那么不能为这边要上。你要让新娘。不要这样乱说，太恐怖了。你要随时准备好，要我看到让他不用就飞出去了。我这是什么意思？你手要先抓住。不要给我动！啊！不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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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要帮你吗？放网了吗？放网！撞撞撞撞撞！好，我不会动。已经放了，他刚刚把网丢下去了。哇！哇靠！现在还要放第二个网吗？现在放。好大的了，好大的了。在干嘛？在干嘛？你要干嘛？你在干嘛？你在放了，放了。放了。就这样啊。啊、他在那个尖叫，紧张了，我要照顾他，还要照顾浪。他打猎，抓到猎物吗？哈哈哈哈哈！他的武器，刺刀啊。这写字对不对？对啊。这什么？里面是鸡蛋，你不可以碰哦。这比较大刀哎。他的比较长，比较大。我不会碰，我不会碰。你们要提醒我不能碰。哇靠！这好帅啊！这是我的枪号，枪牌的，很好看哎。我们上山啊。就保持安静，然后不要开玩笑，不要嬉皮笑脸，不要打喷嚏，打出来了没关系，拿旁边的叶子当做卫生纸擦，放屁了没关系，拿旁边的叶子擦屁股。现在不敢多说一句话。好来，关妈妈，好来。不要嬉皮笑脸。你的手过来。都是干净的。哎，有花香。对，它有花香。那它叫什么花？月桃。哦，没事，看错了。啊、哦、啊。这是香蕉的声音吗？对，因为他们遇到危险的时候，他们就会这样叫。他觉得我们是危险。先来到这边，你看到五六号线点位置有了，啊、有跑了跑了，只有跟着就可以。好累呀！不是，你听得出来？不错，打太高了。哎，奇怪，他不是没有打到吗？难不成单手不给我？对，我就开单手。好厉害！哦，真的吗？那飞上去了。聊再讲，讲话之后，你想讲话知道教的东西。我刚刚其实想了很多东西，但我一句话都不能讲。嘴巴放干净一点。打的，看泡澡的。
那今天你要做他的精神支柱。自己也怕、啊？哇靠，有雨耶！我以为痛。走了。大家都一样死定了，我跟你们讲。快点！真的。我们会不会被雷打到啊？今天雨算很大吗？算大了。我要看到那个了，我看到鼠标了，在这里。还没出。还没出。我们下一只鱼，一条，又一只鱼。说好了，我们快去喽。海胆，昨天浪不好，因为可能今天要下暴雨，真的是暴雨，很辛苦，雨超大的啦，大自然的一刻。它没有漏了，让你吃。剩下皮，这个，它这个就是沙枣，对，沙枣真的会吃。哦，已经没有漏了，连眼睛都不见了，还是被吃空空的。哎呦，龙虾哎，对，它的卵很多呢，真的。海胆，是母管海胆。为什么要敲烂呢？因为那边有毒，没有办法拿下来啊。结束了。结束，回去。